诸法等性本即法界中，自现圆满三身有稳定，离障本来护主龙清大，七情无垢光中常护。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我发了不听之后呢，现在我们继续讲弥勒菩萨所造的大乘庄经论。大乘庄经论呢分了24品，次第通过无上五义的方式进行开显。无上五义当中呢，前面讲过了，所安立、分别、所知、所思维不可思议。4个科判呢，主要通过总说的方式呢，宣讲菩萨的这个见修行果。那么讲完菩提果之后呢，这些学者、这些菩萨就对这个大菩提自信呢升起了信心。升起信心之后呢，他就想如何能够现证这个大菩提自信。那么弥勒菩萨呢，就通过这个明心品乃至信佛品之间的这些内容呢宣讲，然后呢让菩萨可以了解修学，次第呢可以获证大菩提的自信。所以说呢，在后面这个圆成正德科判当中就分了前行和正行。前行呢，通过这个明信品，然后是这个求法品、弘法品、修法品、教授随事品，那么这个5品呢进行宣讲的。讲完这个前行之后呢，再进一步宣讲这个正行。正行呢就分了6个方面，首先是讲这个业半品，然后再宣讲度摄品。度摄品讲完之后呢，再讲这个可以说是共依无量品，然后讲觉分品。觉分品讲完之后呢，如是讲功德品。那么功德品宣讲完之后，再讲行住品和究竟果品。那么在次第当中呢，前面讲的这个业半品，也就是说菩萨在恒时修学菩萨道的时候，都必须要具备无厌的功德，然后呢断除小乘作意的功德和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三轮体空的这些这个功德智慧也就是这些方面呢都必须要具备。那么具备这个方面摄持6度和4摄如是呢圆满这个可以说是自他2力。那么在这个学完度摄品之后呢，再紧接着宣讲共依无量，也就是说作为菩萨来讲，必须呢要了解可以说是这个佛菩萨等等，这些呢是作为这个供养境，那么可以圆满自己相续当中的这个资粮，或者说通过佛菩萨的加持，可以相续当中升起种种道体。所以说呢也可以说是为了承办众生的利益，为了使自己6度相续能够成熟，也就是说能够具足一个殊胜的助伴的缘故呢先讲到了这个供养品，然后供养品讲完之后再讲清净品的原因，主要呢就说是这个菩萨修道的过程当中，从出发心乃至于最终成佛，那么离开了善知识善友这个通过自力的方式来现前大菩提大菩提的果位的话，那么就是非常困难的。因此说呢，必须要依止这个善知识，因此说呢宣讲这个清净品。也就是说，现在呢我们相续当中的各种各样一种这个智慧也好，功德也好，实际上呢都是通过依止善知识而升起来的。就是说连现在我们的这个身体，或者说是这个种种的这个受用之具，或就是说是乃至于这些快乐等等那么都是来自于善知识的恩德。没有善知识教化，不修持这样一种这个进取心的话，那么永远无法承办这样一种善妙的果位。因此说呢，从这个获得艺术身体之上，乃至于成佛功德以下呢，全部都依靠善知识的加持或者恩德而得来。所以说呢，必须要了解亲近善知识的这个内容，如理如法的亲近。然后呢，讲完这个亲近品之后呢，再宣讲这个四无量品。四无量品呢，在这个它的必要呢，一方面我们可以说呢可以说是这个发起菩提心呢，它的正加行它的这个真正的进取心呢，可以说就是四无量心。那么如果相续当中有了慈悲喜舍四无量心呢，那么相续当中的大菩提心很容易升起来。或者就是说升起菩提心之后呢，还要通过四无量心的方式修持四无量心的方式呢，令这个菩提心在的增上。那么有了这样一种四无量心呢，就可以不舍众生，然后呢为了众生而奋发。从这个方面呢，必须要了解的。所以说呢，四无量心呢也是菩萨的一个重要的修法，因此说呢，在这个地方宣讲这个四无量心的修法。那么这个品名呢就叫做梵住品第20。梵住呢也叫四无量心四无量和梵住呢实际上是一个含义的，有些地方翻译是梵住，有些地方翻译是四无量就是翻译成无量吧，反正呢就是这个意义是这个相同的。这个品当中呢可以说科判当中是第3个科判，因为是前面呢就说是这个共依无量共依无量供养品是第1个科判清净品是第2个科判，然后呢四无量心是第3个科判。所以说这地方讲第3，修持四无量心分2。一宣说四无量心，2比如说悲心。那么首先呢就说这品当中呢分了两大块。第一块呢就宣讲到了这个整个四无量心的种种的体相或者它的修法。第2个方面是比如说悲心。那么为什么要比如说悲心呢？因为这个悲心它的修法呢是在于
可以说四无量心的这个它的核心。那么如果缺少了悲心呢，其他的心升不起来。如果悲心一旦升起来了，其他的这个慈心啊，或者喜心或者舍心啊，这些心呢都容易升起。悲心如果增上的话，大菩提心很容易引发；悲心如果增上的话，就可以说是根本不舍弃众生，不舍弃轮回。所以说呢，从一个方面讲，可以苏醒菩萨的这个色身的种性，令菩萨呢就说是这个为了度化众生而长久奋发。所以说呢，有很多这样一种这个殊胜的必要，再别说悲心。那么首先讲第一个科判呢，宣说四无量心分六：一本体，二所缘，三分类，四果，五唯品，六功德。那么就分到六个方面在宣讲这个四无量心。那么也就是说，在六个科判当中呢，对四无量心是总说的方式讲的慈悲喜舍四无量呢都宣讲到了。那么首先讲第一个呢，讲本体，凡住有四种，一有四相，智障与合智，转境即成身。凡住有四种，首先就是说总体讲的时候呢，凡住四无量心呢就是说有分了四种，或者无量心呢分了四种。那么所分的四种呢，就说是这个慈无量心、悲无量心、喜无量心和舍无量心。那么这个方面呢，作为大乘行者来讲是必须要了解，必须要可以说安住或者必须要增上的。那么就在四种当中呢，一有四相慈心有四相，乃至于可以舍心呢也有四相。所以说呢，凡住有四种，一有四相的意思就是这样的。那么下面两句呢，主要是进一步观察什么是所谓的四相。四相呢，宋词当中就讲到，第一个是智障，第二是合智，第三是转境，第四呢就是成身。那么慈悲喜舍四无量心呢，都有这样一种这个四种相。那么当然有的时候呢，可以说是外道呢也修持四无量心，小乘呢还修持，大乘也修持。那么在这个当中呢，它有没有这些大慈或者是大悲心这方面的后面还要分析的。有些呢是这个一般的凡住，也就是说只是引发色界的一种这个修法只是引发色界的修法。有些在小乘的道体当中呢，它只是起证无余涅槃的一个方便修法而已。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大乘的四无量心呢，可以说是从出发心的时候就要修持，然后在菩萨道过程当中呢，都是需要这个圆满的这个摄受的。而且呢，它的这个菩萨的四无量心，它主要就是为了成就佛果的方便为了就是说能够修持菩萨道的方便，能够成佛的方便。所以说呢，它的这个道体和其他的这样一种道体呢，完全都不相同的。那么在四个当中呢，第一个就讲这个智障。那智障呢，就是说四无量心在没有升起之前每一个都有它的障碍。所以说修持四无量心，或者说四无量心的本体上面呢，本身就可以智障它上面呢可以就说智障的。在我们的相续当中，真正升起四无量心的时候，它的障碍为品绝对是没有的。现在我们的相续当中没有升起四无量心，说明这个障碍还有。所以说呢，一方面就是了解这样的内容，一方面对照自相续，看一看自己的四无量心如果没有升起的话，是哪个方面的这个欠缺呢实际上我们可以一一做观察。那么可以说是这个首先第一个呢，慈无量心它的障碍是什么呢？慈无量心的障碍就是一个嗔恚。那么就是说是真正的升起慈无量心呢，它可以对治相续当中这个嗔恚的这个障碍对治嗔恚的障碍。慈无量心呢，它这个本体主要是与乐的就是说给予众生快乐不管是暂时的快乐还是这个究竟的快乐，或者说身体的快乐还是心的快乐，反正呢都愿众生呢都能够得到这个快乐的这样一种自信。所以说内心当中一旦有了嗔恨心，那就绝对不可能愿众生快乐的从这个方面讲。所以说呢慈无量心它就能够智障就能够慈无量心升起来的时候呢，就能够对治相续当中的这个嗔恚，或者是说我们相续当中如果有嗔恚的话，慈无量心是升不起来的这方面呢必须要了解。那么第二个智障悲无量心，它所对治的障碍呢，主要是损恼心损恼心。那么嗔恨和损恼二者之间呢，到底有没有差别呢？或者说是不是完全不一样的呢？可以说是嗔恨心和损恼心有相同之处，但是呢也有不相同之处。所谓的相同之处呢，损恼心它也是一种这个不愿意或者说是越害众生的相，嗔恨心呢它也是有一种这样一种不愿意或者说越害众生的相。所以说呢，这二者之间以前他们在讲的时候，那么嗔心呢它是有内心的状态，损恼心呢可以说是这个不但内心当中有这个嗔恨，而且身口上面有所现行的，这个方面也可以说是这个做分类的。或者就是说呢，所谓的这个嗔恨心呢，它也许是一种这个不愿意对境呢非常的这个背离的这种心。那么损害心呢，就是说是不单单是我不愿意，我要想方设法怎么样害你
怎么样害对方，怎么样把对方能够做损害，这个方面呢，就说是进一步的加强的，诚心的进一步的体现的。所以说二者之间应该说有这样一种这个区别。所以说呢，如果我们相续当中有损害心不管是对这个人非人，或者对这些佛教的这些所谓的佛教的怨敌或者我们在修法生活过程当中所遇到的不愿意的对境如果都有一种这样的损害心的话，那么你的悲心可以肯定绝对没有，肯定是没有悲心的。所以说呢，有的时候我们认为我有悲心怎么没有悲心呢？我肯定有悲心，我看到别人乞过来的时候，我还要给他布施一点呢。所以这方面认为就有悲心。但是呢，就是说按照唯识宗的观点来讲就不要说是一般的人，这些旁生他们都具备这些自卑力的就是说旁生都具备这些自卑力。比如说呢，像这样的话，就说这个这些旁生他为了获得食物生存，如是的话去寻找食物的方便或者就是说如何保护自己的方便，这些都是都是智慧的一个侧面。或者比如说一些这个鸟雀它造窝或者怎么样，反正呢它都有智慧的就是说第二个方面是悲呢，他对自己的子女绝对是具备悲心的这个不用讲的。所以说呢，悲是具备的。然后呢，力也具备就是说是他在这个受到其他动物的损害的时候呢，他有一些这个能力能够保护自己，或者说能够这个将对方置于死地，就全都是力的层面。所以说如果连旁生都具备这些自备力的话，那么我们相学当中稍许有一点这样一种悲悯心，稍许有一点这样一种这个这样一种慈心，那么根本不算什么确实不算什么的。所以说我们要学完这个凡诸品之后呢就要知道菩萨他的这个事无量心是怎么样的，我们的这个相续当中所谓的悲心是怎么样的，就是对照一下之后呢，就首先发现自己相续当中的距离菩萨这个标准呢，菩萨相续当中应该升起的事无量心的标准还有多远，这个方面就首先要对照，千万不要满足说现在肯定有慈心的，我现在肯定有悲心的，这个方面前面我们做这个按照唯识宗的这样一种论点当中所观察的这些就可以了解，实际上呢现在内心当中有一点这样一种相似的悲心呢，根本不算什么根本不算什么。所以说呢，我们就要看这些大乘论点当中讲菩萨的这样的心什么状态，它是什么一个界限，就这个了解好之后呢有一个对比，有一个参照，然后呢自己的这个精进才可以如实去生发所以说这方面是非常关键的然后呢，第三个呢，就说是通过喜心，它可以对治这个不欢喜之心，就是说是对这些拥有秩序或者拥有快乐这样众生看到的时候呢生不起随喜，然后呢生起嫉妒生起一种嫉妒。这个嫉妒心呢，前面我们讲过，这一方面是很麻烦的事情，一方面呢就是很自然就会生起来。为什么会有这样一种嫉妒生起来的呢？就是因为自己对这个秩序非常单着，自己对秩序单着的缘故呢，所以说看到别人有别人得到这样一种这个秩序的时候，自己没有得到，这个时候嫉妒心自然就生起来了。所以说呢，我们可以说是这个，如果相信当中有了喜无量心有喜无量心，就是说是愿众生这种快乐从现在开始乃至于成佛之间不断的增上，不但不要让他受到损失，而且呢就是在暂时轮回散去的这个过程当中呢，这个快乐不要远离他，然后呢就说是连最后的时候呢能够成就决定胜的果位。这个方面的话就说是这个速速升起来，不是有所造作的，真正自然的升起来的话，就可以对治这个不欢喜的心就能够对治不欢喜的心。所以说呢，喜无量心它就可以智障然后舍无量心呢，它可以智障。那么主要是一种这个贪嗔不平等的心这个相续当中呢，不能够安住在等舍的状态。也就是说，如果我们能够安住在等舍的状态的话，那么就说是对于这个对于就是对自己好的人呢，或者对自己不好的人自己的亲友或者怨敌全部都平等看待。这个平等看待呢，也不是一种愚痴的一种平等看待，实际上呢就是说是了解从道理上了解完之后呢普遍的愿他们升起这个或者说普遍对他们升起大悲心，或者愿他们离苦得乐的心，这个方面就是一种这个舍无量心。通过舍无量心就能够对治这样不平等的贪嗔心这个就第一个智障。那么第二个就合智。那么所谓的合智呢，就和智慧相合。和什么样的智慧相合呢？主要是这个是讲菩萨的事无量心。菩萨的心事无量心这个智慧和智慧相合，也不能按照一般的这些世俗智慧或者说是怎么样的一种其他的一种这个了别其他法的智慧。这个方面智慧也是指无分别智慧，也是指三能体空的智慧。所以说呢，如果不是这样的话，安立不了菩萨的事无量心的修法。所以说只要是菩萨的修法，它必须要有无分别智慧。我们从前面学到现在呢，很多时候在讲菩萨行持的时候都要讲合智都要讲这个安住在无分别智慧当中。所以说这方面是一个核心一个关要必须要了解的。
第三个是转境转境的话就说是这个对于三种境而战。就是自己的这个心呢，对于三种境如是而战，在于三种境当中，那么三种境是怎么样的境呢？就说是这个缘有情的词这个四无量心，或就是说缘法的四无量心和这个缘无缘的四无量心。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有情法和这个无缘，这个是境这个就是境或者是三种相。那么自己的心缘这个外境如是的极度转入呢，这个叫做转境。就是说菩萨相续当中呢，是缘三类众生升起这样一种三类众生升起这样一种心的，就是说是缘有情升起来缘法升起来，然后呢缘无缘升起来。这个方面呢是三种对境菩萨相续当中一起缘，所以说呢叫做转境。菩萨可以说是这个真正的修持的时候呢，我们说分的时候可以分这个是缘有情的，这个是缘法的缘无缘。实际上呢，每一个都是缘有情只不过是在缘有情的不同侧面讲的可以说我们说缘法也不可能说离开有情之外也单独去缘一个什么法，然后缘无缘呢，也是说这个有情本身是三种体空的，所以说呢没有说是离开有情之外，如是再单独安立一个什么缘法缘这个无缘的这个四无量心。所以说总的来说呢都是缘有情，但是在这个里面呢，有些时候可以说是一种这个实质的状态，比如说以外道以凡夫他的这个缘这个众生的时候呢在缘众生修持的时候，他认为这个众生是实有的等等，所以这个方面呢从这个侧面讲就叫做缘这个缘有情的四无量心。然后呢缘这个法的四无量心的这个小乘的圣众，他了解到这个他已经证悟无我的时候呢，知道一切都是他的生灭的法，所以说呢众生不知道的缘故如是的升起这个四无量心。然后呢菩萨呢或者佛了解一切众生完全都是无自性都是空性的，所以说呢一切都是空性的，但是呢仍然自然而然对一切众生升起这个四无量心。这个方面就说有三种差别。那么按照瑜伽师地论的讲法呢，像这样的话就可以说是缘有情的这种这个四无量心呢是五类众生所供的。五类众生所供呢，可以说是外道或者说是这样一种这个声闻缘觉或者菩萨佛都是有升起来的。然后呢就说是这个缘法的这个四无量心呢外道地方绝对没办法做到，或者凡夫做不到的。这方面就是说是声闻缘觉菩萨佛四类普陀迦罗可以升起来。然后呢缘无缘的这样一种这个四无量心单单是佛菩萨的境界，所以有这样一种说法。因为说像这样的话就转境呢从这个侧面一个了解。然后成身呢就是说是这个四无量心都能够成熟众生都能够成就众生的相续，所以说呢这方面叫做成身。因为它必定是这个菩萨的这个四无量心和其他的四无量心的体现完全不相同，所以说呢就能够成熟众生这个就讲到了这个四无量心的本体。然后讲第二个呢讲所缘，也就是说把前面的转境当中的这个境把这个境或者把这个所缘再进一步呢给我们这个介绍。因为我们在修四无量心的时候呢，就是要缘这个对境速速的观修缘这个对境速速的转入的缘故。所以说如果我们在修四无量心的时候连这个对境都很模糊，连这个对境都不清楚的话，怎么样升起一个可以说清晰的所缘境，然后再进一步观修而升起来的，根本不可能。所以说第二个问题呢叫这个了解所缘。这个所缘呢实际上也是宣讲什么是缘有情的四无量心，什么是缘法的四无量心，什么是缘无缘的四无量心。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一一进行辨别的。颂词当中就两颂，第一颂讲到乐苦喜烦恼如是众生缘法缘说彼法，无缘即彼如。那么就是说第一句第二句呢就讲到了众生缘或者说是有情缘有情缘众生缘，或者说我们说是缘有情或者说缘众生，这个是一个意思就是说对什么样一种众生如是升起这个四无量心呢，这个地方讲到了四类众生。第一个呢就是乐，第二是苦，第三是喜，第四是烦恼。那么这个就是菩萨修持四无量心的所缘境。那么菩萨在缘这四类众生的时候呢，分别升起四种心态，这个叫做缘众生的四无量缘众生的四无量心。那么第一个乐呢，就是说是不是说已经获得乐的众生这个第一个乐字就是求乐的众生，他就是说是恒常追求快乐的这一类众生呢，就叫做这个第一个乐。那么就是说是所缘境呢，就是说是追求快乐的这样一类众生。那么菩萨呢见到这一类众生在苦苦追求快乐的时候，追求安乐的时候呢，就升起愿他们得到快乐的心愿他们得到这样快乐的心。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叫做这个第一类娱乐。我们就说是这个慈无量心就是从这个方面讲，如果说是缘众生的四无量心的话，那么这个方面讲这个慈无量心呢，就是讲从这个层面讲的。
第二个苦呢，这个苦的意思啊，不是说是求苦啊，这个方面就是去苦啊，因为没有众生愿意求苦的，所以说这个第二个苦字呢和第一个乐不相同。这个苦字就是具备痛苦，本身就具备痛苦。那么只要是没有从轮回当中脱离的这些众生呢，每一个都有痛苦，要么是身体的，要么是心的，要么就是说粗重的，要么微细的，反正呢可能多多少少都有这样的痛苦。那么这个众生在遇到这个痛苦的时候都想离开，那么菩萨见到这一类众生，相续当中升起愿他们离苦的心态，这个方面就叫做悲无量心啊，这个叫做悲无量心，所以说这个就是苦。第三个喜呢，就是说已经具备了这样一种已经具备了这个快乐了这一类众生相续当中升起欢喜啊，这个就说是他因为正在感受这样一种正在感受安乐的时候，相续当中呢非常愉悦，所以说这个叫喜。那么菩萨见到这一类众生的时候呢，也能够如理作意啊，也能够如理作意，所以说就愿这一类众生这种快乐啊，可以说是辗转真上啊，不但不消失，辗转真上，乃至于成佛，永远不间断。这个方面就是一种喜无量心啊，菩萨的喜无量心呢就是这样的。所以有的时候我们看到在佛经或者说是公案当中讲到哪一个众生，然后呢植育这个殊胜的福田，然后呢就做了一些供养，然后做供养之后呢，就是在这个人间，然后就是在天界辗转受生，辗转受生之后呢，然后最后植育佛而成就的，就这一类，就像这样一个有这样一类众生的话，就是说菩萨最愿意看到的。所以说呢现在他植育福田，然后呢就是上升到这个天界啊，或者说上升到哪个地方去，一直感受快乐，然后呢等这个福报用尽之后呢，再植育这个圣者佛陀，然后修持正道而解脱啊，就是这样。所以说愿他这种快乐呢，在世间也辗转真上，最后呢就是究竟能够解脱，这方面就是一种喜无量心。然后呢，最后一个烦恼，这个烦恼方面的话，就是说具备烦恼的众生。那么具备烦恼的众生，这个烦恼当然是专门有所指的，也就是说呢，对于亲友或者乐受方面呢生贪，然后对苦受和这个愿底方面生嗔心的这一类众生叫做具烦恼的众生。他们相续当中没有安住等舍的状态，所以菩萨他见到这一类烦恼众生的时候呢，那么相续当中愿他们离开这种贪嗔心，住在等舍的状态当中，这个方面叫做舍无量心啊。菩萨的舍无量心是这样的。所以有的时候这个舍无量心呢，就是说是从这个菩萨相续当中讲的，就菩萨自己离开这个贪轻方和这个嗔恨怨敌的这样心态。但这个地方呢，这个菩萨的喜无量心呢，他就原众生具备这些贪嗔痴的状态，没办法了解，没办法处理，所以说因为有了贪嗔心呢，有了自他分别，所以说必定会造业，有了造业绝对会感受恶趣的痛苦，没办法解脱的。所以菩萨见到这类众生的时候，愿他们离开贪嗔心，住在平等舍当中，这方面就是舍无量心。那么合起来如是众生缘，这个就是缘有情，或者说缘众生的舍无量心，这方面呢应该了解的。然后第二个呢就讲这个缘法的这个舍无量心。缘法的舍无量心呢，宋子上讲法缘说比法，这个法缘就是缘法的意思啊。翻译的时候呢次序不一样，实际意义上就平时我们讲的缘法的舍无量，缘法的舍无量是说比法，说比法这个法的意思，前面在讲这个缘法的时候呢，主要说有情能够见到一些众生生灭相，这个方面就是说缘法，但实际上和这个地方说比法的意义呢都一样的。第一个呢说比法呢，就是说是这个法就是讲这个所宣讲修持舍无量心的这些经典，这个就叫做法。那么菩萨呢在这个学习完这些经典之后呢，了解一切众生都是有为相，了解一切众生都是生灭相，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叫做缘法的这个舍无量啊，缘法舍无量和前面的讲法没有差别，实际上呢就多了一个经典，缘经典。也就是说我们要了解一些众生是有为，一些众生都是差了生灭的。那么这个时候就从菩萨相续来讲菩萨相来讲他没有专门去修持或者现证像罗汉那样的一种境界，所以说他要在现在是要修持这样缘法的这个舍无量呢，他可以通过这个经典和论点，比如说现在我们学庄严经论学完之后呢，我们就知道一切众生是有为相差了生灭的，所以说对这一类差了生灭的众生升起这样一种舍无量心呢，就叫做缘法的舍无量心。然后呢第三类无缘的这样一种舍无量心呢，就是第四句无缘即比如。无缘即比如，这个无缘就是讲这个无缘的舍无量，无缘的舍无量呢即比如啊，这比字呢就是说是这样一种比字就是讲前面的众生和这个法啊，这个是代表两类，就前面的这个众生和法就是这个比，这个如呢就是真如的意思。
也就是说众生的真如和法的真如都是二取空，所以说呢这个方面的如字就是说是这个众生和法二取空的自性，这个叫做缘比如。如果能够安住在这样的状态当中，自然对众生升起这样一种四无量心呢，这个方面就是缘无缘的四无量缘无缘的四无量心。就是说一方面我们说这个都是空性的，你还缘什么呢？这个方面就是最了义的升起四无量心的方法就是这样的。以前我们在讲这个修菩提心的时候也是这样讲的，就是因为众生本身是无自性的，本身是离二取，但是他就牢牢执着有二取。菩萨他现在他自己了解这个状态的时候呢，油然对有情升起这样一种这个把苦与乐的这样一种这个四无量心的心态，肯定会自然而然升起来。这个就是一种大乘的这个善巧，也大乘的一个种性的力量就是这样的，或者说法性的力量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菩萨的修行什么事都是现空双运的，没有说是在缘真如的时候呢，在缘真如的时候这个四无量心就熄灭了，不可能这样的。所以说呢生意当中它确实是二取空的，但是缘起当中呢还有众生受苦之相，因此说如是呢升起四无量。那么下面这个宋词呢，主要是在针对这个无缘的这个四无量心在广说，就是说无缘的四无量心如果再分的话，可以分四类。那么下面这个宋词呢，就是分四类宣讲缘无缘的四无量心。即比如义故，忍未得清净，身口业所摄，亦尽诸烦恼。那么所分的四类呢一句就是一类。那么第一句当中讲到的这个比如义，这个是第一类。第二个呢忍未得清净，第三类是身口业所摄，第四呢是尽诸烦恼，第四个呢都是无缘的四无量心。那么第一个呢比这个如义故，如义故呢就前面所讲的无缘即比如，就实际上呢就是把这个作为一类的，就是有情和法的二取空真如就这个方面就是这个无缘就从对境的角度来讲的。从对境的侧面来讲的时候呢，就讲比如义故像这样的话就讲到第一类。第二类忍未得清净，这个忍未可以说不是说是就是说四加行道当中的加行道四位当中的这个忍未，这地方忍未单指第八地。第八地呢，因为它是这个大品法忍就是说大品法忍，所以说也可以安立忍未。安立忍未呢没有什么不行的，只不过有的时候我们学这些论点学多了之后呢你看忍未的时候肯定就是说直接联想到加行道的这个第三位，但这个地方的忍未呢，它是指第八地菩萨或证的无生法忍在第八地位呢获得无生法忍，所以这个地方叫忍未得清净。那么就是说是他的这个有情作和分别念这一方面的这个障碍都完全清净的，或者说修持四无量心的这个障碍彻底清净的时候呢，这个也是一种无缘无缘的四无量心。四无量心的障碍彻底清净，而且菩萨是通过这个安住无有情作无有分别念的这种状态去行持四无量心，所以说呢这个是一种这个无缘的四无量心，这个就是无缘，因为它没有分别念没有情作，所以说呢没有一个实际意义上的这个所缘境，所以从这个侧面讲呢，它的四无量心的唯品彻底清净，这样安住四无量心它是一种无缘的四无量心，主要是从它的这个内证的境界这个侧面进行观察的。然后呢身口业所摄呢，这个方面讲自性的无缘自性本身就是一种无缘的。那么为什么自性无缘呢？身口业所摄，身业和口业它不是具备分别念的，它不具备分别念没有办法缘，所以说呢从这个侧面讲叫做这个无缘的四无量心。那么既然它没有分别念，为什么又叫做又能够安住在四无量心当中呢？这个方面就是讲从内心意业方面发起的四无量心做等起，然后呢引发升起的这个持业，引发口的持业，所以说呢这个身口业呢也可以包含在这个四无量心的范围当中。比如说前行当中也引经典说持身业持口业持意业，也是这样一种说法。所以说呢在内心当中安住在这样一种这个四无量心状态的时候呢，身体自然而然表现出对别人的慈爱，或者说一种这个拔苦的这种状态，口呢也是赐予别人安慰，让他得到快乐，或者说是说这些这个救慰的语言，令他离开痛苦，这全是这样一种这个所包含的。所以说呢身和口是摄法它不是心法，它是摄法，摄法无所缘，摄法本身无所缘的缘故呢，所以说呢就是身口业所摄，它是自性的无缘四无量。然后呢亦尽诸烦恼，亦尽诸烦恼呢就是说是这个也是一种无缘的这个四无量。那么也是一种这个无缘四无量心呢，就是尽诸烦恼。因为在有些经典当中讲烦恼就是心的所缘境，烦恼就是心的所缘境，所以说从这个侧面讲，如果把烦恼消尽之后呢，心的所缘境没有了，这个叫无缘
啊，这个就叫做无缘。所以说呢，就是没有所缘，烦恼就是所缘的缘故。如果把烦恼消尽了，这个就是无缘。安住在这样四无量心当中呢，就是叫无缘的四无量心啊，已经消尽烦恼的缘故。所以说就四类呢，都是从四个侧面。四个不同的侧面呢进行这个宣讲的，也就是说呢，有的时候第一个方面是讲它的这个所缘境的侧面讲的，然后呢就所缘境空性的侧面讲的。忍为得清净呢，主要是讲八地菩萨的时候呢，四无量心的障碍遣除。无分门业、无情作的方式，从内证的侧面安立这个无缘的。三个业所设是这个自性无缘，它是设法缘故，本身没办法缘。尽除烦恼是把烦恼作为所缘的，所以说呢，尽烦恼之后呢，就是说就安立成无缘。这方面呢，就说是这个必须要了解的。那么下面再讲第三个科班呢，就讲分类。那么四无量心有怎么样分类呢？下面就是通过可以说是这个两个宋词性宣讲。有动及不动，亦淡亦不淡，应知是凡住，如是行差别。那么这个里面分了四类四类呢是菩萨有两类是菩萨这个不具备的，有两类是菩萨正安住的。所以说呢，像这样我们就知道可以说是分类。分完之后呢就说如果现在我们是修持菩萨的四无量心，要修持菩萨道的话，那我们就要舍弃两类就是舍弃两类而这个追求另外两类。那么第一个是有动，那么这个有动方面呢，就是有动摇有动摇。有一类的修持四无量心，它有动摇，这个动摇的意思就是有退失的意思就是有退失，因为它动摇了，所以说呢它会退失，没有办法安住在这个所缘境当中，所以说它已经退失了。这方面呢，就是说比如说这个外道或者是凡夫，他们所行持的这些四无量心，如果说唯品没有消除的话，遇到障碍它就会动摇，就会退失。所以这是第一类有动摇方面的四无量。第二个方面是不动摇方面的四无量心不动摇它的唯品遣除，或就是说根本不会就是说这个退失的，不会退失，或者说在不退失的基础上还会辗转的圣境辗转的增上。这个方面就是说菩萨他所安住的这个四无量心，就是不动摇的四无量心。那么第三呢，就是这个一淡，这个淡字呢就说是这个单着的意思，这个淡的话就是单着的意思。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四无量心呢，有的时候是一种定的状态了一种定的状态。所以说呢，有些人在安住四无量心的境界当中的时候呢，他对这样一种这个禅悦，或者对这样一种四无量心的等持，他非常的单着他认为这个很善妙，他对这个方面牢牢的单着。这方面是一类单着。第二类单着呢，他是说满足心，他认为现在已经足够了，不需要在这个四无量心再不需要增上了。所以说这个也是一种单着现在的境界，而不愿意就是说是舍弃不愿意舍弃，因为必须要舍弃现在的状态才可以可以说是这个怎么说呢，在增上这个四无量心的这个功德的缘故，所以他满足于这样的状态也是这个单着，所以说叫做淡。然后不淡呢，就是菩萨的四无量心呢方面，他对这样一种这个成立的境界呢根本没有什么单着的。第二个方面他不满足他确实不满足。所以说呢，因为四无量心呢虽然说是最初的时候就应该行持的，但是呢这佛地呢才说是通过最极圆满的方式具备了四无量心的功德。所以说菩萨了解这一点呢，他对现在安住的四无量心本体没有什么满足的没有什么满足。所以说在的就是说遣除为品，在的就是说是观修，使自己四无量心的功德呢就是更上一层楼。这个方面就是叫不淡。那么有动和亦淡呢，这个方面是从这个一般的这个菩萨舍弃的四无量心讲的。不动和不淡呢，这个方面是菩萨他安住着，或者说对我们来讲呢是需要这个升起的需要升起，这个是个目标。所以从这个方面呢，就是讲分了四类。应知是凡住，如是行差别。应知是凡住，应该知道四无量心呢如是行差别。如是呢行持的时候呢，如是行持四无量心的时候呢，就有这样四类差别四类差别。所以菩萨安住的是哪两类，舍弃的是哪两类，所以说我们必须要了解。然后下面再讲分类，前六及前二，下地亦下心，相似等为下，翻下则为上。那么这个方面是从下和上，如是的话就安立这个四无量心的分类的。那么有这个五种呢，它是属于这个下品的这个四无量心。然后呢翻就说是这个它的反面呢就是具备上品的四无量心。那么像这样的话就是从这个上品和下品如是在分别四无量心的。那么第一个类呢就是讲前六，那么这个前六呢就是在两个讲义当中呢都明显。那么为什么现在这个讲义当中就是说是欲界未入定的这个四无量心呢就是它的下品，从这个方面讲。
那么无著菩萨讲义当中虽然提到了说是没有入定的这个欲界这个前六品，但是具体的哪前六品呢这个上没讲确实没讲这个前六品。那么以前堪布在讲这个宋史的时候呢，就是这样讲的，他就是说呢，就是把这个欲界的色无量心分成9品。那么把欲界色无量心分成9品，前6品呢，它是属于这个力量弱的然后呢，就是上3品呢属于力量强的。所以说从强弱，从欲界的强弱方面呢，就分前6和后3，前6和后3。所以说呢，从这方面呢，就是观察，就说是这个前6呢，它是这个下品色无量心从这个方面讲的。然后呢，有一个这个前2，这个前2呢，就是指这个前2呢，就是指入定位的这个具备禅定的这个色无量心，那也就是说初禅以上的。初禅以上的色无量心，乃至于就初禅3种，然后呢2禅有3类，然后呢就3禅3类，4禅呢就说有8类，因为它本身有这个它本身的话有这个3种，然后呢再分别这个五境居天的这样一种差别，所以说它有这个分了这个这么多8种。那么在这里当中呢，前2它是属于下品的前2是下品。那么呢前2是什么样的呢？就是说是这个凡住天和凡辅天呢，这两个呢就说是一种这个前2，它是属于下品的。大梵天以上呢都是属于这个上品，所以说呢前2呢从这个方面讲，它是一种下品。这个方面的话统称下品吧。虽然就是说是第一个这个梵众天方面讲，梵众天方面讲的时候它是下品，然后呢凡辅天呢是中品，但是呢不管是这个下品和中品，在这个地方在安利下和上的色无量心的时候，通通叫下品这个方面可以从这个侧面应该了解的。然后呢，下地方面分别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下品，也就是说圣解行地的这个色无量心，观待于初地来讲，它是这个下地，所以它就是一种下品的色无量。那么一地观待2地呢，一地就成了下品，所以说呢，就说这个这样分别这个下，乃至于实地或者说是佛之间呢，都是可以这样安利。下面是这个下品的，上面是上品的。然后呢，一下心，这个下心这个可以说是下列作意的意思。这个心可以说作意。那么就是说下列的作意，下列的作意是哪个方面安利下列作意呢？不对众生做广大利他的事业，这个方面叫下列作意。那么主要是指声闻缘觉，声闻缘觉他们相续当中呢，就是对广大的利益众生方面呢没有广大作意，所以说是下品的。也就是说声闻缘觉的色无量心呢是这个下品的色无量心。然后还有一个相似的这个色无量心，这个相似呢主要是讲没有证悟无生法忍的，没有证悟无生法忍的这样一种色无量心呢属于下品。那么比如说从1地到7地之间，1地到7地之间呢，这方面呢虽然是证悟了法界，但是还没有现证大品无生法忍的缘故呢，所以说呢是属于相似的属于相似的。那么这个方面就叫做下，翻下则为上。那么这些前面讲到的5类这个下品无生法忍，反过来理解呢就是上品无生法忍。比如说前6当中，那么就说是翻过来讲的话，后3欲界当中的后3呢，它就属于这个上品的无生不是无生法忍，上品的这个色无量心。然后呢就前2翻过去的时候呢，比如说从大梵天乃至于色究竟天这个之间的这些色无量心呢，全部是上品的色无量心。然后下地的这可以说是翻的时候呢，比如说1地叫做上品，或者说是在观待上面的时候2地等等，这方面呢都叫做上品的这个色无量心。下心的观待于下心呢，就是说是菩萨的色无量心呢不是下心，它是上心，它因为有利益众生的意乐的缘故，所以说呢翻下走为上的缘故，所以说呢离开了声闻缘觉的作意，那么菩萨的作意就是殊胜的，所以说它的这个色无量心是上品的。那么相似呢，把这个相似翻过去之后呢，就是说8地以上的色无量心呢，就说是这个真实的真实色无量心。从这个上下呢再做了一番差别。然后下面再讲第4个科判，是讲这个色无量心的果。那么色无量心的果怎么样理解呢？下面通过2个颂词来进行宣讲的。那么就是说在2个颂词当中呢，第一个颂词真实讲无果，第2个颂词是讲这个修持色无量心的这个界限这个界限呢也是一种果。所以说呢就是说第一个颂词它主要是真实讲无果侧面的，第2个颂词呢是讲这个升起或者说圆满色无量心的标准应该有什么样的造向，从这个侧面讲的。首先讲第一个颂词呢，所生欲界报，满去亦成生，不离即离障。
具足五为果。那么具足五为果呢，就是讲五果。那么这些五果呢，是在很多大乘经典当中呢，在这提到的，都是通过这个方式来进行安利的。首先第一个呢，所生欲界报，所生欲界报的这个报字就是讲异熟啊，就是报呢就是指异熟的意思。那么就是果报或者说是异熟，因此呢，它这个宋词当中直接提到一个报字。本身我们就知道呢，就说是这个菩萨或者说修持这个四禅或者修四无量心呢，它直接的果报是什么呢？它的果报就升到禅天。你在这欲界当中修持四无量心，那么以后你的果报就升到禅天当中，看你自己修持的是下品、中品、上品，分别升在这个梵众天或者梵辅天、大梵天，或者升在其他的天界当中的。但是菩萨他自己因为大悲为自性的缘故，所以说他自己在行持四无量心呢，他就是这个生欲界他就是直接生欲界。所以因为欲界的众生可怜，欲界的众生呢，就说是这个最需要得到度化。所以说呢，再从这个正面讲的话，就是说他生欲界，那么所生欲界的报所生欲界这个异熟呢，就是安立成异熟果这个方面讲异熟果的。那么第二个是满具，满具的就是真上果。这个具呢，就是指资粮的意思二资粮。那么就是满呢，就是圆满二资粮。那么什么是圆满二资粮呢？真上果就是圆满二资粮。因为你行持了四无量心，行持了四无量心之后呢，大悲，然后呢空性都真上，大悲空性的真上的缘故呢，所以说呢，这个福德和智慧两种资粮得到圆满，这个叫做真上果。然后成身呢，就是指适用果。那么成身是适用果，那么这个适用两个字如何理解呢？那么这个适呢，可以理解成侍夫的意思侍夫或者是丈夫哪个人或者是侍夫，这个叫做这个适用的适字。那么这个用呢，就是功用的意思。那么就是说在人类当中某一类人，他具备很强的势力可以承办什么事情承办可能功用，这个叫做适用。那么这个适用果呢，可以说是有些地方叫丈夫果这个地方讲适用果，反正意思都是一样的。师傅的这个功用师傅的功用，比如说我把这个东西拎起来，或者我把这个东西从此处移到彼处，这个就是一个师傅的他的功用他的功用。所以这个适用果呢，可以说是当下成熟的它不是说是以后会成熟，以后成熟是艺术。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当下可以起作用的这个方面叫适用果。比如说这个师傅他马上就可以把这个东西移到彼处，这个方面就叫做适用果。那么从这方面讲的时候，成身，那么成就众生或成熟众生呢，这个就是适用果，这个就是修持四无量心的适用果。那么菩萨修持四无量心，当下就可以成就众生。没有善根的，让他安置善根；有善根的，让他成熟。这个方面就是菩萨他当下能够做到的事情，就叫做适用果。然后呢，不离不离呢，就是是一种等流果等流果。那么为什么叫等流果呢？今生当中可以说精进的修持四无量心，后世当中通过这个串习通过这个等流也愿意修持。也愿意修持，或者通过他的果报呢，他自己呢就是方方面面就是对修持四无量心条件呢非常具备，所以说这个方面叫做等流就是说是前世修的四无量心，今世当中愿意修，今世修了之后呢，后世又愿意修，所以乃至成佛之间如此辗转真上，不远离呢就叫做可以等流果。然后呢，最后一个是离障，离障就是叫这个离系果。那么这个什么是系缚呢？就是障碍，就是系缚。那么菩萨行持四无量心呢，他的唯品嗔恨或者说损恼心等等，从最初初大现行开始，然后呢到灭尽它的种子息息之间，这个方面都叫做离障都叫离障。所以说呢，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就叫做这个离系果。如果你能够真正的行使这些四无量心的话，障碍是绝对寂灭的具足五为果具足这个五种呢，就是修持四无量心的果。那么下面这个颂词主要是讲它这个四无量心的量是什么就是说平时我们说到底我修到什么样的状态，我就说算是修的差不多了下面这个颂词就是说你修的差不多的时候就是这样的色欲众障缘，即以自放逸，欲知菩萨相，凡心无退转凡就是四无量的意思。那么四无量心无退转呢，就是从这两个侧面讲的。两个侧面要了知菩萨，想要了知菩萨不退转相，就是说他的这个成熟的相，修持四无量心已经达到标准了，或者说界限已经达到了。这个时候呢，通过这两个侧面的观察，如果你有了这两个这个标准，就说明你修持四无量心可以说圆满的。那么第一个呢，就是说是色欲众障缘，凡心不退转。那么就是说色欲众障缘，凡心不退转，就是说是这个不要说是这些这个轻微的对境这些轻微的对境这些众生对菩萨做一些这个打骂或者做这些，反正遇到就是色欲呢，就是说假如说是遇到一个很严重的障碍，
很严重的对境现前的时候，菩萨的师父量心根本不退转。这个方面就是说你修的比较坚固了啊，修的变坚固。也就是说这个地方简别啊，这个中庸的境，或者这个对境根本不现前，你说你师父量心修得好，这个别人都不相信的。第二个方面就是说是这个有些对境呢，就是说大家都能够忍受的，别人没有修过师父量心的也能够忍受，所以这个方面呢也不算什么。反正呢就是说这个师父量心的障碍啊，别人给你做极大的损恼啊，做极大的损恼。把你的这个耳朵割了，或者说把你的什么手脚砍断了，这一方面来的时候呢，还能够安住，还能够安住的时候，这个方面算是修的可以的。比如说是这个以前佛陀不是在割地王割去身体的时候，那个时候能够这样安住的话，说明师父量心确实是修的很圆满的。那个时候可以，就是说众障缘现前的时候，众障缘现前的时候都能够安住凡心不退转的，这个是第一个项。第二个项的话，即以自放逸自放逸就是说自己的对峙还没有升起来的时候。不注意的时候，我没有升起师父量心，我没有安住在师父量心。比如说呢，我看到对方哪个地方在吵架，我要去劝架的时候，我首先作意，我就安住了师父量心，我走过去。那走过去的时候，我就调节的时候，可能就不会，也许就不会升起这样一种烦恼，烦心不会退的，因为我有作意，我首先有对峙性这样生起来。所以说，当你这个自放逸的时候，你没有安住对峙性的时候，也能够就是烦心不退转的话，这个时候就说你的这个师父量心呢修得很纯熟，修得很纯熟，它的功用自然能够发起来。所以说就不像有的时候我们安住正念的时候呢这个烦恼就生不起来，不安住正念一放逸的时候，马上就是这个烦恼生起来了，这个就还算是修得不行的。所以说呢可以说是自放逸的时候，这个师父量心的功用呢能够无间断的这样运转不间断的运转的话，这个方面就说是确实修得不错。那么这个方面我们单单一方面说是修师父量心的一个成熟相，实际上很多成熟相都是从这儿来的很多时候我们说修心到底修怎么样了，一方面说众障缘现变迁，这个众障缘有的说是不好的，有的是好的，这个叫众障缘这个好的东西现前的是叫众障缘。反正呢我们如果在修这个不净的时候，或者在修在修什么呢，就离开这个世间八法的时候，突然现前一个很好的对境，这个时候呢也算是个众障缘。所以说如果是你动心了这个时候说还是不行的，还是修得不好。所以众障缘现前的时候，你的心不退转，自放逸的时候没有真正作意的时候你自己心不退转，这个方面说是一个造相这个就是说一个师父量心修成功的这个标志就是这样的。所以这个标志也算是一种果也算是一种果，所以说呢放在这个果当中呢就是这个附带讲的放在果当中附带讲。所以说我们就要知道这个就是这个标准我们的界限或者我们的目标就是这个的。我们修持师父量心也许现在还没开始修不管怎么样，反正呢现在开始修了或者现在没有开始修，这个标准都是一样的没有什么差别的。我们在修的过程当中呢，首先了解这个首先了解这个这个标准呢，对我们来讲确实好处。一方面有个目标有的时候呢，在自己升起一些这个功德的时候呢，不会飘飘然就实际上呢，这个众障缘没有现前，或者说现在我是按照对峙性我在修持，所以说根本不算什么。所以说了解这些问题呢，比不了解确实是要好得多。然后自己以后修持的时候，慢慢的靠近这样的标准，这方面就很殊胜。今天讲的这个地方。